记者廖淑玲云林报道，农委会主委林聪贤今天下午由云林县长李进勇等人陪同，视察云林县沿海鱼低级养殖专业区堤岸崩塌灾情，要求渔业署配合县府启动口湖养殖专区复建工程，承诺协助地方九月底前完成复耕复养，为全力协助沿海渔民灾后复原。林聪贤、渔业署长黄红燕等人前往口湖乡金湖、成龙等地区视察，不少渔民向林聪贤陈情，以此次豪雨带来灾情惨重，盼政府能救济渔民。林聪贤说，此次豪大雨造成高雄、台南、嘉义、云林等县市重大灾害，农委会已启动天然灾害救助，要求水事所技术服务团进驻灾区，协助受灾渔民保护现有未受损的渔产，也请地方县府与养殖协会配合尽速复养。林聪贤强调，中央会协调地方扁平化此次灾损申报程序，共同认定受灾状况，农委会将协助所有的农损、渔损、畜牧业损失在九月底前复耕复养，启动口湖养殖专区温堤复建工程。云林县农业署统计，云林县此次豪雨受理渔产损失统计27件，养殖渔温崩堤23件，损失150万余元，且持增加中，并将持续会整损失资料。不过此数据一出，立即遭到渔民打脸，在场不少渔民都说，小渔温此次损失都超过50万，大渔温甚至破100万，要求农政单位落实查污，否则对血本无归的渔民恐怕更是雪上加霜。